真帅。老妹儿马上就来。哇操！完了！妈，你看是不是？老妹儿，你到了吗？你找个东西垫一下。好。啊，不行，还是放。你想办法呀。哎，有了。好像去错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，好像去多了。这下不得。这怎么吃饭？这。可以吃饭了吗？你看到了啥？啥也没看到。过来帮我挠下背。不把我挠舒服了，今天不洗澡。哦。你用点力。不好。臭小子，是不是臭冰棍？爸，我就看看。出来，老贝。好险。能不能用点力？哎呦我的妈！臭小子，你放手！凭什么我放？你完了，我要告状！我了！哎，有了！还想告状？我回来啦！妈，爸喝醉了，把电视搞坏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妈，酒还没醒，还在说胡话。是要好好洗洗。咱们现在定一下谁洗碗啊？今天咱们抛硬币决定，正面东阳洗，反面你爸洗。那你嘞？你起来了，我洗。看好了啊！一人100，你洗碗你拖地。我去拖地。媳妇儿，一个有点这么快，真爽。啊，别慌，我有办法。这不一个人吗？媳妇儿，5块过去了啊！你干啥？去把小鱼的水换一下。哦。
我太嫉妒了。我能狡辩吗？不能给他看到。哎，有了！没溜上去了。我操！哎呦，不管了，先没溜上。哎呦我的妈！别看了，认真点，人都快回来了。这个句都不清楚。你妈快回来了，赶紧吹。这玩意儿太慢了。哎，有了。不行，力道不够。我回来啦。痛啊！最后吃完了，洗碗啊。又是这样，能不能比点其他的？行，我们来比投骰子，谁没投进去谁洗。这也太简单了。这个是你的，我这个也太大了吧！不要在意这些细节。好恶心啊！知足吧，我这个更大。赶紧的，我先来。也进了。哎呀，东阳你先。把虽然那么大，但万一进了呢？厉害呀，这都可以！东阳洗碗啊！是了。就是我的东西。我也来一口。去，我还不够吃呢。小气鬼，我就吃一口。说了不行就是不行。我就要吃。小短腿儿。不叫武的。小伙子跟我比，你还太嫩了。我的了。你们别打了，狗子是不能吃人的零食。就是，我不让你吃零食是为了你好吧？最后一包零食谁让你吃啊？不是，那个我。啊！你藏了啥？啥也没有，我在打扫灰尘。我去接你妈下班了啊。又藏私房钱，我去偷2张。完了！有了。搞定。回来了，来媳妇儿你坐。媳妇儿生日快乐！谢谢。啥玩意儿你逗我玩啊？这。妈。哇，你看东阳，狗子都比你浪漫。这不是我早就。吵死了。喵啊！哎呦我的妈！都中央人的。
不是我动动呀。爸，叫我干哈？我在洗碗。好水。别光吃肉，吃点素。拿走，我不吃。让你吃你就吃。哎呦我的妈！要吃你自己吃。不好。给你吃。我操，还好闪得快。今天谁来洗碗呢？我吃完了。吃完了。我又没说最后吃完的洗。那谁洗啊？这样吧，今天自愿模式。嗨，我买了个礼物，还说谁洗碗就给谁嘞。爸，今天我来。你洗那么多次我来。好，恭喜爸爸获得洗碗的权利。 Yes。很多东西不是努力就够了。媳妇儿，我洗完了，拿去吧。哎，另一只嘞？这怎么少了一只啊？另一只下次兑换。漂亮。咱们今天定一下谁洗碗啊，公平起见，我建议咱们来玩扑克。行，来吧。这手气，抢地主。这次轮不到我洗碗了，一张4。大王，不要，给你们个机会。连队。哎，我不炸，就是玩，接着出。出吧，我也不要。4、5、6、7、8、9是勾圈一张。完了，他们要赢了，得想个办法。哎，你们看那是啥？啥也没有啊。这牌要不？要啥要？你这牌不对，找个 Q。啊，不可能啊！行吧 ，Q。好，东阳洗碗啊。我又手机傻了。我哭啊！我也吃完了。哎呀，别紧张，我又没说洗碗。不过今天谁洗碗呢，会获得一个礼物。切，又来这套里面空的吧？就是。哎，这一回可真有东西哦！我去。爸，上次你洗的，这次轮到我了。哦，真的！哎呦，我怎么能让你洗？这次必须我来。好，你要是不仁，就别怪我不义了。放马过来。妈，爸把私房钱藏到马桶水箱盖的背面。这下没人跟我抢了。这是个好日子。妈，我洗完了啊。哎呦我的妈！恭喜东阳。啥玩意儿？哎呀，你俩好久都没有送我礼物了，我就拿你那的零花钱给我买了口红，就那东阳你送我的。这，怎么听起来你好像不是很愿意？特别愿意。那就谢啦，我还买了好多，这半年你们俩的零花钱就没了。没有了，你真心的。哎，放好了啊。小亲亲呀，我在想你的这么美，日子活得这么累。哎呦我的妈！别拉我，我要吃它。
我不知道吃什么啊。哦，还拿钱贿赂我啊！我不要！哎呦我的妈！好了，别打我了！你打我了！叫你拿钱，你不拿钱不行。把钱给我！啊，钱给我！哎呦我的妈！我暂时去买菜去了。哎呀，摸摸奶糕没了，豆豆，去把摸摸奶糕拿过来。快点！再慢，我把你送人。叫你快一点，倒慢。哎呦我的妈！天气这么好，咱们出去郊游吧。这么好，等我一下。嘿嘿嘿，出发了吗？我准备好了。去，这次不带你。嗯，为啥？天天跟我，把你好好待着吧。你们给我等着。走，媳妇儿上车。好啊，开车出去玩，看我怎么整你。爆了你的胎！就知道是你。哎呦我的妈！什么啊？怎么还没被我的生化武器熏出来？哼，不带就不带，我约小花去了。哎，东阳，上来吧。啊？愣着干嘛？快点啊！此时已因为操场爱的人正在路上。本来就是要带你去放风的，天天就想着看我，看你下次敢不敢？不敢了，不敢了。那咱们出发了啊！不好意思，有点激动。哎呀妈，真帅！小臭哥哥来了。不许乱跑，等会儿要带你去绝育的。啊？绝！太过分了。打你来了。妈，想不想打妈一次？怎么打？你放妈脸上，然后一巴掌。喵啊！妈！推你惹事我？你戒指嘞？是不是你？你拿这就放上哎呦我的妈！拿了妈宝贝戒指，看你今天不完蛋。今天找不到你就跟东阳一起绝了。喂，你好，我想再买一枚第二钻戒。不好意思，唐先生，第二钻戒男士一生只能定制1枚哦。别，媳妇儿，那我加钱，你再卖我一枚。先生，第二代表一生唯一真爱，加钱也买不了第二枚的。就是，要是加钱能买的话，我藏它干嘛？这么珍贵，你拿来恶作剧？咱们现在定一下谁洗碗啊？今天咱们抛硬币决定，正面东阳洗，反面你爸洗。那你嘞？你起来了，我洗。看好了啊！一人100，你洗碗你拖地。我去拖地。媳妇儿，对，一个有点5块，自己数。啊，别慌，我有办法。这不一个有点人吗？喵啊！媳妇儿，5块过去了啊！啊，媳妇儿！这天太热了。爸，给我来一口呗。去，就一根。去。我去睡会儿，不许碰啊！爸说不能碰。我啥时候听过话？啊，真香啊！完了，面粉没了，还说做一个。哎，哎呦我的妈！一模一样。
天也太热了。拿个雪糕吃吧。完了。哎，这个雪糕怎么打开了？别浪费。妈，你脸上有东西。来帮我弄掉。我的妆都被你擦掉了，我等会还要跟我闺蜜去逛街。那这个雪糕就奖励给你了。东阳是不是你干的？这个。我操，莫非是？看来拔茶示范前的手段升级了，面向电视机向左走3步，走到餐桌看看下面。哎呀，这不耍狗吗？坚持还是有结果的。走到厨房大喊一声我是傻狗，我是傻狗，宝藏就在柜子里。真恶心！就知道你图谋不轨，还想要宝藏，先把我袜子洗了。假的，不是假的，宝藏也是假的，信任也。我去做饭啦。好无聊啊！妈，天天往脸上抹，这里边是啥呀？还打不开。老妹儿，你教我。你完了，我要告状。完了！你好，我是转转上门回收质检员。这是我的工牌，您这边是我下了1个小米的回收订单。快来！你好，这边质检回收的价格是2600。钱你在 APP 上点圈就立马到账了。妈，我不小心摔坏你东西，我把旧手机放转转上卖了，钱都转你了。哇，这么多啊！旧手机放着贬值，刚好转转 APP 回收手机有上门收集服务，速度快，秒到账。我看拔手机不好，我就给他卖了。你。对了，拔，小芬让你今晚8点不见不散，还带了3姐妹，我刚看见了，提醒一下你。小芬儿，是不是有戏？当美女如果晕倒了，2哈会做出什么样的应急反应呢？好，我们看到2哈竟然没有任何的反应，果然2哈是没有智商的。竟然做出了神一般的操作！我的天哪！你是不是和我有仇啊？每次见到你就没好事。这下完了。妈，给你削的。真乖。好恶心啊！别用了。可惜了。回来了。妈，不能吃。好，给你爸削了，我就不能吃了。真不能吃。你让我吃，你不让吃。哎呀。妈，给你苹果生气啊？不是，这苹果刚掉爸盆里了。我让你。妈，我来，别伤了手。呀！我太难了。等一下！我能解释吗？好狗难当。
没事吧？没事，都很有理。来，奖励你的。东阳过来，干哈？你牙口那么好，来帮个忙。庸俗，看着。哎呦我的妈！喵啊！来，全部放上去，给你开了。可以。放好了吗？好了 ，OK。东阳再使点劲儿。好嘞。我操！完了，走。红烧鱼来了。哎呦，你啷个了？应该是鱼刺卡住了，妈，快去拿出！哦，要得，东阳接住！妈，一瓶没效果，再去整5瓶。要得。哎，6瓶下去还不管用。上台让我来！什么鱼刺？妈，那是你的发卡。201，202，老公加油203，204，205。东阳毛巾。哎呦我的妈！蓝不蓝，红中你的脸颊，甜美的还融洽。今天谁去买代言？东阳去，不去。管你们的，等会儿放市场再谈脸。我午睡去了。快去。哎，爸，咱们要不把钱分了？严总你听我说，就这样，然后爸，怎么样？妈，我就不喝了啊。我也不喝。啥子？老年辛苦等了几个小时，一人给老子喝3碗。爸，我想以后吃饭就把钱凑出来买1包吧。爸，给你削的。真乖。哦吼，好恶心的，别要了。哎，可惜了。我回来了。妈，不能吃。好，给你爸削了，我就不能吃了。真不能吃。哼，你让我吃，你不要吃。哎呀，怎么，自己苹果生气啊？不是，这苹果刚掉爸盆里了。笑，我让你。妈，我来，别伤了手。呀！我太难了。爸。喵啊！爸，小心一点啊。
it's me. I was wondering if after all these years. 妈，我也要。这里还有一个自己拿。嘿嘿，好。哎呦呦！都脏了，扔了吧，我再给你买。那可不行，不能浪费。哎，你们在干嘛？爸，给你吃鸡腿。哟，今天这么好啊！特意给你留的，对吧，妈？哦，对。爸，快给妈咬一口。嗯，对。我不用了，我已经吃饱了，我已经。好烦呐、还有同党。哎呦，哟，成精了还会叫。哎呦，爸。这是个误会。哎，你是不是偷吃我肉了？没有啊。原来的4块怎么就剩1块了？哦，4块。那4块了。我饿了。东阳。行，你们饿了，我去。真乖，去吧。一天天就知道使唤我。哎，东阳有一碗少放点辣椒啊。哦，行。辣死你们！不是叫你有一碗少放点辣椒吗？哦，现在可以了吧？帮我做八碗饭。东阳去。给我去，就知道使唤我。哼！哎呀，搬碗啊！撑死你！不是叫你装8碗吗？多的你吃嘛。吃不下，浪费了，倒点回去，快点。东阳过去。麻烦。怎么哪里不对吗？我在广场公厕，帮我送点纸来。好的 ，OK。好难受，好难受。你怎么了？头好疼啊！啊，你发烧了，等着我给你拿药。别，我不吃药药。不行，你必须吃。除非吃一颗给我100块。可以。行，我自己去拿。哎呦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。这样吧，我也不数了，一口价10万。我觉得不是很严重，应该可以缓一下。哼，一点都不关心我。东阳，去买盒牙签回来。爸，我刚吃饱啊。哎呀，吃饱了就得运动，有助消化嘛。每次都是这样。来，快去。行。爸，我回来了。哎，我让你买的牙签呢？
哦，等一下啊。哦，爸，牙签没有了，将就用哈。哎呦我的妈！